未知。 自我小姐以后就会看到一个毫不相干的凡间女子的未来。她只是一介凡人，平平无奇。你究竟是什么人啊？还是说不是人？若利有不逮，你一定要及时退出，千万不要受伤。你是在担心我？ 过往已逝，从来只想值得托付之人低头。生非所愿，命非所愿。此生能跟你快乐度过，也是无憾的。过去种种，犹如昨日死，我想说，以后有我在，不要怕。父皇未知，愿与颜渊一生相伴。我们再也不会分开了。 希望从今往后，我们能够永远在一起。